为儿子办满月酒，却跑出一个五岁男孩管自己叫爸爸。你是来要饭的还是来碰瓷儿的？这小孩我根本就不认识你。网络遗嘱的出现揭开孩子来历，男人目瞪口呆。他也是被黄月利用了，也是受欺骗。女人明明有丈夫，却为何还要设计和别人生孩子？孩子该跟谁？即将播出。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法律讲堂。去年年底，对于王成来说，可谓是双喜临门，喜得贵子，升职加薪。他和妻子邀请亲朋好友给儿子办满月酒席，宾客来了十几桌。可就在儿子满月酒席上，突然冒出个五六岁的小男孩，跑过来叫他爸爸。王成当时就愣了，王成的妻子和在场的所有亲朋好友也都愣住了。这小男孩是谁呀？为什么会管王成叫爸爸呢？王成的妻子质问他到底是怎么回事儿。王成也是啼笑皆非，一脸的无辜。他摸着小男孩的头问：你叫什么？是谁带你来的？你认识我吗？为什么管我叫爸爸呀？小男孩说：是我爸爸带我来的，我爸爸说了，只要我叫你一声爸爸，妈妈就会回来。小男孩说完就跑到饭店门口一位中年男子跟前。很显然，这位中年男子就是事件的幕后指使。可王成啊，根本就不认识这个不速之客，他为什么会在儿子满月的酒席上带个孩子来捣乱呢？王成向门口那个中年男子走过去，他要去问个究竟。门口站着的这位中年男子也是一脸的怒气，还没等王成张口，上去就是一拳，打得王成鼻子冒血。王成恼羞成怒，回手反击，两人厮打成一团，吓得刚才那个小男孩躲在后面是哇哇大哭。参加酒席的一群小伙子看到这种情况是摩拳擦掌啊，就想来揍那个捣乱的中年男子。王成的父亲是个通情达理、见多识广的人，他阻止大家千万别动手。王成的父亲对那位来挑事儿的中年男子说：今儿啊，当着亲朋好友的面，你把事情讲清楚，你为什么打我儿子？王成哪儿得罪你了，非要在我孙子满月酒席上来闹事儿呢？中年男子见老人这么说，就气愤地说：您呀，您应该先问问您儿子，就知道怎么回事了。王成在一旁说：你是来要饭的还是来碰瓷儿的？这小孩我根本就不认识，你让他管我叫爹，你这搞什么鬼啊？中年男子冷笑着说：那我问你，你认不认识黄月？你们做过什么见不得人的事儿？你会不记得？不然这孩子哪儿来的？还有脸喝满月酒？你骗了多少女人？这话是越说越难听，越听也越糊涂了。黄月，王成听到这个名字心中一震，脸上闪过一丝不易察觉的表情。王成的父亲问他认识黄月吗？当着妻子的面，王成想都没想就说了一句不认识。别看他回答的是理直气壮，其实心中早已是一团乱麻。那么这个黄月到底是谁呢？这个大闹王成儿子满月酒席的中年男子叫邓刚，他的妻子叫黄月，这个小男孩今年五岁，叫楠楠。原本是一个非常幸福的三口之家，可就在去年，邓刚的妻子黄月被诊断得了癌症。上个月黄月突然去世，这让丈夫邓刚非常痛苦，儿子楠楠也是天天喊着找妈妈，一家人陷入悲伤之中。就在上个星期，邓刚收到了妻子黄月留给他的一封网络遗嘱。原来妻子黄月在病重期间早就写好了这份遗嘱，交给专门的网站来保管，等他去世以后呢，就会按照他生前指定的邮箱发给邓刚。就在黄月去世后一个月左右，邓刚收到了这份邮件。
这份网络遗嘱啊，虽然与遗产无关，却揭开了一个惊天的秘密。楠楠并不是邓刚亲生的。邓刚知道这个消息是非常痛苦，他几乎崩溃了。黄月告诉丈夫邓刚，楠楠的亲生父亲是他以前的同事，叫王成，并祈求丈夫的原谅。黄月发誓，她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保住婚姻，她这一生只爱过一个男人，那就是邓刚。黄月与邓刚两个人是大学同学，邓刚家境富裕，人正直又英俊潇洒，当时啊，可以说是班里女生心目当中的白马王子。可这白马王子谁都不多看一眼，就看中了黄月。黄月大学毕业后就高高兴兴地嫁给了邓刚，自己也从贫穷的农村嫁进了大城市的富裕家庭，彼此十分珍惜，婚后感情也非常好。这就奇怪了，既然黄月这么珍惜自己的幸福，为什么她要说孩子是瞒着自己老公和别人生的？为什么还发誓说这一切都是为了保住婚姻？这其中还有什么不为人知的秘密吗？黄月在遗嘱里啊是这么说的，结婚后很长时间他们没有孩子，婆婆一直催着抱孙子，婆婆一直认为啊是儿媳妇有问题，就下了最后通牒，再怀不上孩子就会逼着他们离婚。经过检查，还真不是黄月的问题，是邓刚不能生育。俗话说，人无完人，事无圆满。就在你经过艰苦奋斗，觉得人生可以圆满之时，老天爷偏偏又给你打出个缺口。黄月是个很要面子的人，她害怕周围的人嘲笑她，当年费尽心机抢到手的白马王子竟然不能生育，所以她一直保守这个秘密。邓刚也求黄月不要告诉他母亲真相，害怕母亲知道了承受不了这样的打击。于是啊，他一直偷偷给邓刚开各种药来治疗，对外也一直隐瞒这个秘密。可是怎么治疗也不见起色，黄月为了保住这个家，为了保住自己的幸福，终于想出了一个不可告人的办法。黄月所在的贸易公司招来一位新同事，叫王成。小伙子是年轻帅气，单纯干练，嘴也特别甜，平时总是解长解短地叫着黄月。黄月在工作上也很照顾这位新同事。黄月知道自己的丈夫治好的可能性非常小，王成呢年轻帅气，身体好，如果借王成让自己怀孕，这辈子也就有了自己的亲生骨肉，而且也保住了这个家。所以呀，这黄月就借单位出差的机会开始实施他的计划。白天他动用自己在当地的同学关系，帮王成签了一大单生意，王成是喜形于色。傍晚王成啊就主动邀请黄月吃饭来庆祝，黄月也很痛快地答应了，两个人聊的是非常开心，这酒也没少喝。借着酒劲儿，孤男寡女是互相示好。王成说，黄月姐，如果不是名花有主，我一定追你。黄月也说，如果我年轻几岁啊，一定等着你来追。回到宾馆，黄月是装着酒醉，让王成搀扶着他到了自己的房间。正当王成准备离开之时，黄月一把抓住王成的手。王成是个单身小伙，哪经得住这般诱惑？于是几天的出差竟成了两人的蜜月之旅，也算黄月运气好，竟然有了身孕，黄月的目的达到了。重要的是，她如何瞒过自己的丈夫，瞒过自己的婆婆，还得瞒住王成，不能让王成知道她怀孕，避免以后纠缠不清。于是她在发现自己怀孕后找王成谈话，她以对王成未来十分负责的口吻说，你还年轻，你将来还得娶妻生子，我是有家庭的人，不可能离婚，所以呀，我不能耽误你，我们的关系到此结束。我已经找到了新工作，明天就向公司辞职。王成当初也是
酒后冲动，出差回来后也觉得这样的关系很危险很尴尬。听黄月这么说，十分感动，竟然流下了眼泪。黄月在家呢又是另一面，她出差回来故意亲近丈夫，与丈夫缠绵了几天，然后黄月就骗丈夫说，你的病治好了，最近吃的药啊管用了。一个月后，黄月在家里公布了怀孕的好消息。为了保住这个孩子，保守这个秘密，黄月辞职在家做全职妈妈。邓刚十分高兴，婆婆听说黄月怀孕了，那更是疼爱有加，精心伺候。尤其楠楠出生后，婆婆主动帮着带孩子。这么多年啊，丈夫一直是信以为真，婆婆也从来没有怀疑过。黄月辞职后，怕王成打扰她的生活，也怕王成发现她怀孕，最后啊，连手机号都换了。真可谓是机关算尽，天衣无缝。黄月为自己的聪明是沾沾自喜，可是每当她看到丈夫邓刚那么疼爱孩子的时候，内心总有一丝愧疚和担忧。人算不如天算，天有不测风云，黄月竟得了癌症，她就是亲生骨肉楠楠，她又没有勇气在自己活着的时候说出真相。可是将来自己先走了，丈夫还得娶妻生子，就会发现自己不能生育，楠楠不是亲生的。到那时，万一丈夫不管楠楠了怎么办？她担心楠楠的身世啊，早晚会暴露。到那时，楠楠连亲生父亲是谁都不知道。于是，癌症晚期的黄月趁着自己还能动弹，写下了这份遗嘱。遗嘱中明确表示，楠楠不是邓刚亲生，希望他看在夫妻这么多年的情分上，原谅他这个死去的人。同时，他还请求邓刚帮助楠楠去找他的亲生父亲王成。妻子病逝留下的一封网络遗嘱，让丈夫邓刚难以接受。你们偷情，我给你们养孩子，你们也太欺负人了，你得给我赔偿损失。遗嘱中提到的王成不相信孩子会是自己的，仅凭黄月留下的一封网络遗嘱就说孩子是他的，还让他承担抚养义务，他也不能接受。孩子究竟是谁的？已经娶妻生子的王成又能否说得清楚？孩子该跟谁？正在播出。邓刚知道这个天大的秘密后是非常的气愤，他首先想到要找孩子的亲生父亲王成讨个公道，让自己戴了这么多年的绿帽子，为孩子付出那么多感情，一把屎一把尿的拉扯大，竟然不是自己亲生的，无论如何邓刚也咽不下这口气。于是他四处打听，终于打听到了王成的下落。他知道王成已经结婚了，而且听说不久前刚生了个儿子，就在这个周六要在饭店大办酒席庆祝儿子满月。邓刚想，机会来了，他已经想好了怎么报复一下王成，让王成啊在亲朋好友面前抬不起头来。他便借着儿子楠楠天天闹着找妈妈，骗楠楠说，我带你啊去个地方，你只要管那个人叫声爸爸，你妈妈就会回家看你。楠楠想妈妈心切，是信以为真，这才上演了节目开头的那一幕。可是王成竟然不承认认识黄月，邓刚一听就更来气了，你小子甭想赖账，你敢说你不认识黄月？你跟黄月以前是不是同事？你们偷情，我给你们养孩子，你们也太欺负人了，你得给我赔偿损失。他随手把一旁哭泣的楠楠往王成身上一推，楠楠差点摔倒。王成感到莫名其妙，自己曾经与前同事黄月好过是不假，可黄月很快就辞职了，再没有来往，哪儿可能有什么孩子？这不是讹人吗？王成气愤地把楠楠推了回去，说，你少蒙我，从哪儿拐来的孩子，拿孩子骗钱，我不认识你，也不认识什么黄月的，你赶快啊离我远点，不然我可就不客气了。
楠楠被王成推了一个大跟头，倒在地上哭得更厉害了。邓刚见了，竟然无动于衷，一脸无所谓的表情。正在这时，门外一位六七十岁的老太太是急匆匆地跑进来，见到楠楠坐在地上大哭，伸手就把楠楠扶了起来，哭着说：“你们别伤了孩子，这是我的宝贝孙子，你们不要，我要。”楠楠不哭，跟奶奶回家。楠楠扑在奶奶的怀里，哭得可委屈了。这位老人家不是别人，正是邓刚的母亲。他看楠楠不见了，是一路打听找了过来。他的突然出现，邓刚也感到很意外。奶奶气冲冲地带走了楠楠，邓刚见此情形也追了出去，留下王成一大家子人是七嘴八舌，议论纷纷。后来邓刚又为这件事找过王成两次，但王成一直死不认账，一口咬定不认识黄月，直到邓刚拿出黄月的那份网络遗嘱，并声称还要给王成的妻子和父母看时，王成才不得不说出了自己的苦衷。这些年他曾后悔过当初的无知冲动，也曾想念过黄月。最让他不解的是，黄月突然辞职后杳无音信。看了遗嘱后，王成明白了，黄月不过是利用他生个孩子，自己竟蒙在鼓里。知道真相后，王成恨黄月欺骗他。王成在父母紧逼、妻子大闹之下，不得不承认自己六年前确实犯过一次错误。那时自己年轻，经不住诱惑，才犯下不可饶恕的错误。但确实像黄月遗嘱里说的那样，出差回来后就再无来往。他也不知道黄月会怀孕，还会生下孩子。同时啊，王成信誓旦旦地向妻子小雪表白，他那时还不认识小雪。自打认识小雪后，他从没有背叛过小雪，从没有做过任何对不起小雪的事儿，请小雪相信他，相信他们之间的爱情。话是这么说，人在气头上，谁还会相信呢？夫妻的信任一旦被打破，想修复成原来的样子已经很难了。小雪一气之下，抱着孩子回了娘家，临走时还扔下一句话：“你自己闯的祸，你自己处理，自己收拾残局吧。”问题是，这五岁的楠楠将来怎么办呢？邓刚抚养了五年的孩子不是自己的，他怎么也咽不下这口气。邓刚看王成不同意领走孩子，也不愿意给自己赔偿，他一纸诉状把王成告到了法庭，请求判令楠楠由王成来抚养，王成返还他五年来支出的抚养费共计10万元，并要求赔偿精神损失费5万元。王成收到诉状后也想不通，认为当初发生一夜情是不应该，但没有他的同意，这黄月就私自生下了孩子，这么大的事儿隐瞒欺骗他，应该黄月自己承担责任才对，他也是无辜的。本来自己一家人过得好好的，竟然天上掉下了一个五岁的儿子，仅凭黄月留下的一封网络遗嘱就说孩子是他的，还让他承担抚养义务，他也不能接受，也没有这个思想准备。王成对于楠楠的身世啊，是始终持怀疑态度，如果将来还要承担这份责任，那更是心不甘情不愿。邓刚知道打官司要靠证据，他的第一份证据是一份妻子留下的网络遗嘱，证明楠楠亲生父亲是王成。第二份证据呢，是邓刚在开庭前做的亲子鉴定，经亲子鉴定排除邓刚与楠楠的亲子关系，也就证明楠楠并非他亲生。第三份证据呢，是他偷拍的王成的照片，证明楠楠的相貌与王成是极为相像。邓刚拿着这三份证据信心满满，可是到了法庭上，第一份证据，也就是黄月的那份网络遗嘱，因为不具有法律证明效力，因此没被法官采信。
而那份亲子鉴定只能证明邓刚和楠楠之间没有亲子关系。想要证明楠楠是王成的儿子，只能让他们俩做亲子鉴定。可是邓刚没有想到，王成却拒绝做亲子鉴定，这可怎么办呢？法官说了，现在被告王成不同意亲子鉴定，因为这种鉴定啊具有高度的人身属性，还不能强迫被告王成去做这件事儿。这怎么办？这不又进入了僵局了吗？案件仿佛又走进了死胡同。在满足一定条件的情况下，能否推定亲子关系成立呢？举证责任又如何分配呢？这里面就涉及到一个法律概念，举证责任缓和是指在当事人一方已经通过一定的证据对自己的主张予以证明，并且达到相当的证明力度，尤其是进一步证据的提出需要对方予以配合，可以实行举证责任有条件的转移，由对方举证证明相关事实不存在的制度。我国婚姻法司法解释三第二条第二款明确规定，当事人依法起诉请求确认亲子关系，并提供必要的证据予以证明，另一方没有相反证据又拒绝做亲子鉴定的，人民法院可以推定请求确认亲子关系一方的主张成立。法院呢也是依据上述规定推定王成与楠楠之间具有亲子关系。楠楠的亲生母亲黄月已经去世，王成作为亲生父亲应当承担楠楠的抚养义务，同时对于原告邓刚已经实际支付的抚养费用，被告应当予以返还。法院最终判决楠楠由被告王成抚养，被告返还原告抚养费50,000元，并赔偿原告精神抚慰金20,000元。邓刚赢了官司，却在家中遇上另外一个麻烦。楠楠虽说不是亲生的，但毕竟是全家人从小带大，有感情。王成这边也不服一审判决，提出上诉。黄月没有告诉他生孩子这件事儿，他也是被黄月利用了，也是受欺骗。法院已经将孩子判给亲爹王成，但他却不想要这个儿子。到底哪里才是孩子最后的归宿？孩子该跟谁？正在播出。楠楠的奶奶得知一审判决结果是非常伤心，一想到再也见不到楠楠了，哭的是老泪纵横。老人家还是坚定的要把楠楠留下来，这回邓刚倒为难了，这孩子已经判给王成了，再找王成把孩子要回来，那不更没面子了吗？就在邓刚左右为难的时候，事情有了转机，王成上诉了。二审一开庭，王成就开始喊冤，说他是被骗被利用的，根本不知道黄月生孩子这件事儿。法官在庭审中释明，黄月欺骗你是不对的，但是黄月已经去世了，这孩子是你的，你作为孩子的亲生父亲就应当承担抚养义务。双方如果从孩子的角度考虑一个解决方案，符合法律规定，各方都愿意，孩子利益最大化，这也是允许的。这时啊，所有人的想法都集中到了楠楠身上。楠楠5岁就没有了妈妈，非常可怜，天天哭着喊妈妈，经常在梦里惊醒。那天呀，邓刚带他去饭店，让他管一个陌生人叫爸爸，他当然不愿意叫，但是为了能见到妈妈，他还是去了。可是后边从大人的吵闹中，他好像明白了一些事情，自己的爸爸不是亲爸爸，那个陌生人可能是亲爸爸。在大人的推搡中，楠楠感觉到自己是个没人要的孩子，所以楠楠非常害怕，害怕被抛弃，他就怕离开家，离开奶奶。楠楠天天躲在奶奶的身边，死活不肯去幼儿园，生怕被送走。看到楠楠可怜的样子，邓刚也后悔了，光想着自己出气，没有考虑到孩子的感受。
自己养了5年的儿子，要是真离开也很难受。楠楠要去了王城那边，王城一家人会怎么对待楠楠也很难说。冷静下来想想，自己还是有些冲动鲁莽，母亲坚决把楠楠留下的意见还是有道理的。在二审的调解过程当中，邓刚提出了一个可以继续抚养楠楠长大成人的方案，他提出要办正式的收养手续，收养关系成立后，楠楠就与王成没有任何关系了。对于之前邓刚已经付出的抚养费，王成要一次性的返还给他。王成同意邓刚的方案，同意一次性支付邓刚50000元作为补偿，并协助办理收养手续。事情至此算是有了圆满的解决，生活还在继续。双方达成协议后，王成向邓刚道歉，感谢邓刚一家愿意将楠楠抚养长大成人。黄月一手策划的闹剧伤害了两家人，最终好在孩子有一个妥善的安排，把孩子的伤害降到最低。孩子是无辜的，希望我们大人的世界不论做什么都应当首先想到不要伤了孩子。好，感谢您收看今天的法律讲堂，观众朋友们再见。春节前夕，老同学来找他借走了500万元巨款，3个月就还你，给你30万的利息。借钱容易还钱难，他上门讨债，却发现早已是人去楼空。再一打听，厂子已经倒闭了，老板跑路。躲债的老同学能否被找到？借给他的500万巨款还能否被追回？父子讨债500万，明日。